诸位同学，大家好。在积德累功这一句汇篇里面引用了凡四训所讲的积善之方，一个修仙人，修仙人就是立志要做一个好人，把不好的行为修正过来，要真正达到这个目标，首先对于善恶要有能力辨别清楚，善有真有假，有端有曲，有阴有阳。接着下面讲呢，还有是还有非，还有偏正还有半满。你要认识不清楚，把恶当作善，把善当作恶，这种事常常有很可能就发生在自己的身上。那么自己一生祈求的是断恶修善，而实际上所做的是断善修恶，恰恰相反了。这是在佛在经论里我们常常看到世尊很感慨地说，可怜悯者，这些人真正可怜啊，连个是非善恶都辨别不清楚。李老师过去说的更令人深省，不但是邪正是非你没有能力，利害摆在眼前你都不认识，所以造业，受极苦的报应。宇宙人生，天地之间的事，不但佛法说得清楚，说得透彻，世间善人，世间的圣贤也说得不少他们说的这些是不是真话呢？自古至今，在我们这个世界上，中国的历史是相当完整的，从夏商周三代一直到现代，都有详实的记载。我们称之为姓氏可以采信的，尤其是对于因果报应的记载，
更是详实。那么从这些事实，我们也证明佛菩萨古圣先贤的教诲真实不虚。善恶里面论是非，古人呢有个标准，他说不论现行而论流弊，这个眼光就看得深了，就看得远了，到底是善是恶，不是看表面，不是看现行。流弊用现在的话来说呢，他对于社会，对于空间跟时间的影响力，要从这个地方呢来观察。现前是善事，是好事，可是影响啊不好。我们举一个例子来说，王龙书居士汇集无量寿经，好事情啊，多少人赞叹啊。魏默生也汇集无量寿经，王居士的汇集本收在龙藏里面呢，古时候的著书能够入藏，那是大家公认的善本。为什么印光大师对他有严厉的批评？批评里面讲啊，他将原译本的字改动了。他改动的改得好啊，这是善啊。印光大师说他是恶，恶在哪里呢？印光大师看的是流弊啊，就是他的影响。王龙书可以改进，我也可以改进啊，你也可以改进啊，每一个人都把经典字不合自己意思都把它改一改，这个经流传到后代就面目全非了。印光大师的反对不是反对他不能汇集，汇集绝对不会反对，不能改动经上的字。经上这个字虽然用得不好，但是不能改。改的时候呢，怕影响到龙书改没有问题，人家有学问的，有修持，确实改得好啊。我们后人看到他能改，我也能改啊。我念这个句子念不通，是我程度不够啊。把这个难的改成容易的，随自己意思来改，那得了吗？所以不能随自己的意思，随自己的意思错了啊。就是像龙书魏源这样的大贤，印光大师还责备他们。但是他们对于净宗确实是有贡献，功不可没啊。正因为如此，夏莲居老居士才有
第三个会集本出来。这个会集本避免前面的过失，有前面会集的长处，没有前面会集的缺点，所以大家称它善本啊，无量寿经的善本啊。这个善本有没有好处呢？好处很多。最近这十几年当中，全世界的学佛的同修念佛的风气带起来了。怎么带起来的？夏老居士会集本带起来的。许多人念这个本子往生，瑞相稀有啊，我们亲眼见到的，在新加坡、马来西亚的地区，亲耳所闻太多太多了。我们要从这个地方啊去看是非。这是举一桩事情，以此类推也。在日常生活当中所作所为，一定要细心的观察对于周边的影响，对社会的影响，对后代的影响，这个一般讲啊，对历史的影响。我们要懂得，再远一点看，我们看孔老夫子那个时代，许多诸侯他们施政的表现并不能尽如人意，夫子周游列国，希望有诸侯能认识他，能重用他，他可以帮助诸侯治国平天下，他有智慧，他也有这个本事，可是诸侯接见他，对他都赞叹，没有一个人用他，他只好回到老家去教书了。我们要问一问，他为什么不搞个革命呢？为什么不把那个旧政权推翻取而代之呢？夫子不干这个事情，不是他没有能力。你看看他的学生当中，三千弟子72贤人。我们今天展开论语看看，各种人才都有。夫子是可以做，而且是一个好事情，但是流弊不好。会造成历史负面的影响。对于一个政权不满意了，就要起来把它推翻了。你要晓得，多少人的生命财产，在你这一念之间消失掉了，这个罪过多重。满足你一个人的欲望，让多少人呢遭难。
这个事情做不得了。啊，他施政虽然是不能尽如人意，还没有到应当被推翻的时候，没有到啊。啊，汤武革命那是不得已，殷纣王实在太不像话了。啊，不把百姓当作人看待呀，啊，这个是应该的。啊，一个执政的人没有到这个时候啊。所以诸佛菩萨大圣大贤都希求社会安定，世界和平，不善的设施慢慢的改，这个都是懂得善恶，明白是非，人家看得远呢，看得深呢。这是圣人。孔子虽然是一介平民，他的成就是教学，他的影响一直到今天，2500多年了，而且广及世界。在今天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地区提到孔老夫子，人都知道啊，都能升起尊敬之心。我们要想想人家是怎么看事情，是怎样处理事情，所以似是而非很不容易辨别，似善而恶也有似恶而善，表面上看到不善，影响善，可见的圣贤人呢，对于是非善恶跟我们标准不一样啊。我们要留意。那什么叫偏正呢？他这个里面呢也举的有故事，举的吕文言公当时的宰相退休了，退休回家的时候，乡里当然对他都尊敬，那么乡下有个人喝酒喝醉了，对吕相爷很没有礼貌，言语粗鲁，侮辱宰相，这个宰相度量大了，不计较他了，算了，不要跟他计较了，原谅他。过了一年之后
听说这个人犯罪的时候判了死刑，关到监牢狱里去了。吕公这个时候感觉到很难过，他说当时他侮辱我，我要把他送到官里面去治他的罪，他就不至于有今天造这么大的祸了。当时只是一念仁厚之心，原谅他，饶恕他，不知道他以后做的时候更大的过失。那么像这些地方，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也常常见到，小过失不惩治，慢慢就养成他大我，而且这个影响不好啊。养成人人敢作恶，这个社会怎么能够安定？所以儒佛是师道，今天我们极力提倡的，学为以人师，行为以示范，这八个字是北京师范大学提出来的，我看到了非常好，要把这八个字发扬光大，不限于北京城，我们要把它流通到全世界。我们天天在讲啊，同学们天天也都在听啊，有没有这个意识呢？如果有这个意识，那你就是积德了，真实的德行，你心里头有了，你能把这个意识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，你就是积功了。积德累功啊，是这样成就的。我们起心动念，所作所为，能不能给社会做一个好样子？要存这个心，要这样行事，你就对了。所以一定要想，我这个做法对社会有什么影响？对于将来一些学人有些什么影响？要常常想到这个地方啊。所以要知道啊，往往善行后面是恶事啊，不能不警觉。有些是恶行呢，后面后果很好，是善事。这个所谓是偏中有正，善行后来影响不善，正中有偏呐。眼前做的是不好，可是
它的影响是好的，那就是偏中有正。这些事情如果没有相当深的涵养，你怎么能觉察得出来？而且这些事情一接触就要明了，不是事情过后才想到，那个来不及了。遇到事情就明白，能够当机立断，这是学问，这是真实的功夫。平时存养不够深厚，临事就免不了有过失。许许多多过失啊，是无法弥补的。尤其我们生活在这个时代，这个时代没有人讲道了，也没有人讲理了，乱世。乱世当中，我们立志要想做好人，啊，做圣贤。谈何容啊，这正是佛在经上常讲，如果没有深厚的善根福德因缘，我们做不到啊。祈求是一桩事情，能不能埋怨又是一桩事情。可是真正发愿的人，无论在什么环境里面都会有成就，只要不退心，好善好德的念不会退转的，这是因的缘，好学，真正肯好学，那是佛法里常说佛是门中不舍一人，你就会得到佛菩萨的照顾。你有好的运，你不好学不会成就，你好学没有大愿也不能成就。行愿相知，这才能成就啊！这个道理佛经里面讲的太多太多了。古今这大圣大贤，我们从表面看，没有一个不好学。诸佛菩萨是好学人的好榜样啊，我们应当要学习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讲到此地。